谁能想到忘川水效果竟是那般的好？仙界记忆竟是一丝也未曾留下，哪怕只是那么一丝丝，那般残忍毒辣之事，本殿如何对你做得出呢？楚空，仔细想来，我似乎并不了解你。楚空，你这么说，我可要伤心了。 三万年来也换不来你的真心。再说了，本次下界虽说多有得罪，但不也算助出空你成功立了庭劫吗？哼，如此说来，本座还得感谢你啊。感谢倒也不必，只是我下界是出于朋友的相助，你却这样误会我，还是说你真的对那小仙动了心？嗯。 本殿在此替凡间的三皇子向出空仙君道歉，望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原谅我这一回吧。那你是原谅我了？嗯。那我走了。